来，我们开始来大部分解啊，大部分解这一支 G17卷5啊，卷5啊。首先卸下弹匣啊，然后打滑套，然后这边滑套卡榫啊，这里啊，这里啊，往下，同时往下，然后大拇指一推啊，就分离了啊，这就是下箱身的部分啊，下箱身的部分。然后它附近环附近环如何拆呢？一样，这只要往后，往后，它这边就有一个这种，这小块的零件了哈，一小块零件就可以拿下来，然后这一块就可以分离，然后这个附近环总成整个就可以拿下。那这附近环总成的组成它是有两个弹簧，两个弹簧，一个在内，一个在外，它是总成是这样组成的，然后在这个套筒它的组成是这样，然后一个缓冲垫，然后一个金属挖下，然后再一个缓冲垫，然后再一个金属挖下，就这样它的组合是这样然后外腔管总成外腔管总成一样这样拿起来，那外腔管跟后坡做总成跟内管外腔管是这样塑胶的这塑胶的然后这个滑套也塑胶的这滑套也塑胶的然后飞机座飞机大致上就这样。那我们再把它装回去装回去一样这样直接插入就可以了，很简单。然后这个角度倾斜这样，然后一样先把这个套住这个是习惯这样装这样，然后进去进去之后这个套筒放进去，放进去时候这个就放在这里放在这里，然后再慢慢的放掉它就卡住了它就卡住了，就这样了这样就好了。然后再对准这个轨道然后滑入打到底就可以了大部分解很简单的大致上是这样。杰哥来教你们如何换这个内容点的转接板首先你会看到这边有2颗螺丝这2颗是装饰用的是完全没有效果的完全没有效果的。那如何把这个盖子拿掉呢？很简单这边这尾盖这尾盖这上端这边是可以按的这上端是可以按的那这样按着按着，然后这个尾盖就可以拿起来了这装饰盖就可以拿起来了，拿起来就像这样然后再把这个转接板这边凸2点凸2点是朝枪管这个地方这样，然后盖下去然后它这个内容点是属于特规属于特规也就是说内容点只能装马瑞原厂出的这种内容点，它有黑色跟沙色2个颜色杰哥今天拿沙色做展示演示。那它可以装在这个内容点可以装在20 mini 的鱼骨上那当然我们在装这一个Gen 5啦Gen 5是不需要这一个做。来，我们就把这个拆掉这2颗内6角螺丝拆掉这2颗内6角螺丝的规格是 2.0 的这种 2.0 2.0 的拆掉之后这底座就不用了之所以特规的原因之所以只能用
马路原厂的，是因为它这边是凹2个，这个算是一个定位销了哈。那你看它这个凸2点，好，我们市售一般的内红点哦都是平面的哦，可是它这是做凸点的哦，所以也就只能否他们家自己马路的了。哦，那这样装上去，哦有没有是平整的？然后它包装里面，好，那小盒子里面有附2颗这个螺丝，啊，这买枪的时候都有附这2颗螺丝，啊，然后再把它锁上，好，再把它锁上，啊，就这样锁上哈。当然，杰哥为了凸显这个内红点，哦，装上去的样子，所以特地选了这个沙色。更明显，啊，更明显，啊，就这样，啊，今天杰哥来为你们介绍这一把马路易 G17 Gen 5，啊，这是原装进口的哈，因为是日本当地制造的玩具枪，哦，所以它的制造材质上，哦，也都是因应的日本的法规，啊，日本的法规啊，滑套一定要塑胶的，哦，滑套一定是要塑胶的，哦，那当然这也不是一般塑胶了哈，这都是算是工业级的强化塑胶，好，那下枪身本来克拉克就是塑胶的了，所以这把枪就会有这种状态，就是整支都是塑胶，好，那我们来替你演示一下这把枪的性能表现啦，哈，首先卸一下弹夹哈，这退弹夹钮，好，退弹夹钮，好，一按弹夹就掉下来了，好，这个很特别的哈，就是只要是Gen 5的原厂弹夹，就退弹嘴就是这个橘色的。那当然，它这一Gen 5的弹夹为了因应更仿真的状态哈，所以它这个灌气嘴的孔，好，不见了，好，所以它需要这边有个开关哈，这边有个开关，往下拉，好，往下拉，你看，啊，这个点，啊，然后就可以拿出来，啊，这就是整个拿出来啦。可是我们不需要整个拿出来，啊，我们只要当放松，啊，脱离，然后就可以到这边就可以卡住，好，那我们就可以灌气，啊，那这个灌气啊，一定要用这种9公斤的瓦斯，啊，因为日本的设计就是这种8公斤、9公斤的瓦斯下去使用。当然，你用12公斤、14公斤、16或者22，啊，当然它的力道会更大，可是它的设计上，哦，可能会受不了了哈，它的材质设计强度上可能会有问题。啊，那灌完瓦斯之后，啊，再把这个底板推回去，然后我们再灌 BB 弹，好，BB 弹这个顶弹头往下，啊，顶弹头往下，好，这样往下呈45度角，哈，呈45度角，拿点弹器，啊，装入 BB 弹，好，那我们只是做个演示啊，好，所以随便装个几颗，啊，这边有排列好没关系，它还是一样照常可以打。如果你要把它排练好，很简单，好，再晃一下，好，再晃一下，它自己会，啊，会排列了哈，对。好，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哈，所以我们就不再做这种排列，上弹夹，拉滑套，好，G8哈，90，好，88.8，好，87.8，好，85.8，好，85.2，好，84，好，82.6。好，81.9，好，81.5，好，80.6，好，79.5，好，那这就是这一把枪，啊，所测出来的数据。那这滑套会跟真枪一样后定，哈，没有子弹的时候会跟真枪一样后定。那怎么解除后定呢？来，滑套释放钮，这样一压，好，就解除后定了。然后它是双边的滑套释放，哦，这边也有哈，这样一压，好，好滑套就释放。来，我们来换压这一边了哈，好，看到
好，好，来，我们来再换压这一边哈，看好，啊，这双边的啊，不会因你的左右手的关系啊，所限制到使用枪支的便利性啊。喜欢的话，好，可以在我们的卖场下标，谢谢。